點樣先跟你有可能？大概要少啲飛車，多啲唱冧歌，日日樂於助人。若你問陣，你可以隨時伸我的肩膊，借你讓你開心，識着你才發覺好有運。路過金鋪即刻喺裏面揀返粒石鑲上戒指度，仲要買返束鮮花，借個吉他手幫手按數袋路。換套西裝領呔帶埋隻撈，個碌執正個 Chris Leonardo，指望你能與我過這生終老。我要拉你一齊，點樣都一齊，嫁得俾我，實幸福一世。我會洗衫掃地，廚具我買齊，還會執屋煮餸湊細路仔。你靚女個湯唯，氣質飆出嚟，我都參加。我似梁朝偉，我跟你天生一 pair， 以後甜蜜永冇扭計，注定要一起過世。